前几部都没看，这游戏是玩什么的？冒险解谜，就是冒险解谜。我好想回去哦。又是钱，很久哎、欸，这是小米蛙哥，是哎。你如果能够让我的花园变漂亮，我就启动那个快速跳板。交换条件是吧？等一下，等，又有燃料了、欸。但是这个燃料要怎么去染色啊？当然黄色的我知道怎么弄啊，白色、红色跟紫色，我又要怎么搞？我的天啊！嗯哼，我们先让黄色的开起来好了。这边真的还蛮大的、欸，先捡，靠边他们来了。不要在那边洗方舟阿克啊，好不好？正常一点好不好？去写你的暑假作业行不行？哎、欸，没有，还没有暑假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啊，不是这样子啊、喔。不然这是干嘛啦、嗯？我以为是这个样子哎、欸。啊，不然这怎么操作？跑走了。传送门，室内的种子。把种子放在上面撒水，这样子试试看吧。我以为是球，误会可大了。好，放去。干撒水，撒水这边吧，是不是？乖乖长大。还真的是这样子玩啊！哎。是在侮辱我的智商吗？这样有没有啊？这样算不算啊？那我就把所有种子都放进去就好了、啊。我干嘛那么累？我的天哪、啊！然后这个是……哎、欸，我刚刚是放错了，这是什么颜色？刚刚那个是要红色还是紫？哦，没事。该不会全部都要四个、四个、四个这样子吧？红加蓝等于紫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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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各插一朵花。妈的，给你插上去，这样算不算啊？好，白色的，好，我觉得我好像在玩那种小孩子在玩的游戏哦，超像的、欸。咖啡店，哦，是你哦，安安你好。你讲咖啡店，我就知道你是谁了。今天去喝咖啡的嘛，对不对？耶、yeah, ，有没有？哇，真漂亮 ！Yes， 快去开啊！所以啦，啊，只有一边而已哦，会不会太小气了？还是说可以再进阶一点啊？没了，好吧。我看一下这边可以带我去哪里啊？回去哪里？还可以顺便让你看一下这边有哪个地方可以用过的。结果我还是没有办法回去第一个章节啊，我还是没办法回去那里。这边只是给你一个方便做传送啊，顺便给你看一下哪边有什么东西可以吃啊。
好，没关系，最起码我们开启了一个点。然后这边解完，我从这边出来嘛。然后这个地方好像还有一条路的样子。这边我好像还没去过，就是这个地方，就是这里了，新区域，太棒了！啊，他们都不会帮忙攻击的。哦，打不死这家伙。好了，让我看一下你想干什么。姐，这个谜题需要的东西你全部都拥有了，上吧。哦，这样啊。遁地舵，帅不帅？我靠，好痛！哇，我觉得我刚刚应该要保持一颗黄球的才对，应该把黄球带过来齁，我要把黄球浪费掉了。发现遁地有音讯，有吗？刚有产生音讯吗？我没仔细看欸。哇，一个栅栏是这样，弄不掉，再试一次。这样子的话，黄色水管，原来是这个样子啊！可是我没有黄球啊，哥哥。看来真的非得把黄球带过来了，好吧，我去带黄球过来。不对啊，我上不去了啊。完了，完了！我要被困在这里，完了！我什么都看不见的，完了！怎么办？后悔没有把黄球带进来。可以跟你合作拍片吗？我觉得如果要非亲非故的合作，我觉得只会让双方更痛苦。因为你不了解我，我不了解你的情况之下呢，要说合作，只会觉得尴尬吧？我是这么觉得啦。因为我又不知道你是谁，你也不知道我是谁，我的个性是如何，你也不知道啊。那这样子拍片会顺利吗？我是不见得觉得会顺利啊。对啊。这怎么过啊？还是说我要开枪射这里？不对啊，它的出口是那边呢、欸。等一下，不对啊，这样就奇怪啦。我想一下哦，这样子我吸得到吗？怎么没有？为什么呢？我不知道，不要问我。球呢？哎，哥哥啊，给点反应好不？赶忙推的好了。我要揍人了哦！
我觉得应该是利用刚刚那个冲击波，有没有把它震下来啊？我觉得应该是这个原理。我觉得应该是这原理啦。好。哎呦，吓我一跳。哦，很可以哦，突袭哦，突袭狗。这边也要一颗是吧？让我看看你是不是属于那个90%？傻鬼！哎呦，这里面也有哎、欸，这是什么？这个灯到底有什么作用？我想要解那个水管任务，这个射下去之后门应该就会开了，然后往这边射吧。哎，怎么会没有？哎，球呢？球不见了。马西，我再去召唤一下。栏杆可以熔掉吗？不行，栏杆不能熔掉。试过了。不要按满，不要按满，按满它就弹出来了。栏杆不行。你在给我开玩笑？他怎么就一个啊？他只有一个、欸。小心，这还蛮看运气的哦。哥，啊，算了，再来一次吧。他也不会故意给，他也不故意不给你自中，你知道吗？给你斜一边的，所以说你要射这里。下去，怎么是故意的吗？让我想到弹珠台。怎么会啊？那你可以放纸的方块吗？纸方块一定要从这边进去啊。哎、欸，啊对哦，我可以这样搞哦。啊，不是啊，这是用来解这个用的，好不好？这是用来解这个球用的啦。哎、欸，为什么？他直接立在上面呢、欸，死给！好像有希望了哦！我要直接弹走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那两颗球不见了，这边一颗啊，另外一颗去哪里了？啊，会不会只是单纯就只要一颗就好啦？我再试一次，先拉进去。好，它在上面立着嘛，对不对？我把，哎、欸，看怎么会这样？刚刚不是好端端的立在上面吗？好，不要动。
哇塞！我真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你他妈的在唬我！真的是太扯了，经济独立呢？这个游戏恶意满满。原来是这样搞啊！我这脑袋快要爆炸了！妈，什么烂游戏？看这太夸张了，就为了一个宝箱，为了一个回顾生命加五，世界多么美丽，世界多么的清晰，还有人比我更惨的吗？你到底要不要让我射进去？对，就这样子，终于可以过了。都怪我当初没有想到我有方块可以阻挡，我怎么可以这么笨？真的是，球呢？好，走，我们走到下一关去。好，然后，好的。他说什么？看我就是属于90%的那一个。干嘛？喂喂！先开枪再说。麻烦的家伙，这个的话就射进去嘛。OK， 然后呢？不对啊！哎，等一下，谢谢。好了，谢谢大家。啊，这有什么意义啊？你他妈开两边冲很小。哦，走这里啊！我靠，先远距离清一波才是王道。这是打副本的概念吗？结束？这是干嘛的？这边有一个需要电力，三个圈。哦，这里面有东西。真的要堵住，真的，老头这样子，你之前那个仙人掌按不到按钮，有去按吗？我还没按欸，他那个太高了，我按不到。仙人掌那个太高了，那个我还真的按不到。嗯？为什么？啊，这是玻璃是不是？我操，我还以为可以过去欸，老是被玻璃骗。他的玻璃做得好真实哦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干嘛？不是这样子，也不是这样子。看一下知道去哪里啊，把我传到这上面来，然后呢，把我传上来干嘛？没关系，这颗球拿去顶前面那一个好了。目前我能知道的方法就是这个样子了，就这三个圈。好，
开门了。Nice， 钥匙是吧？拿球射圈圈，是的。然后最终这个球就是要这样用的。好，我们可以去开前面那个大门了。你明显的比90%玩家要聪明，嘿嘿嘿，是不是？你们觉得我超强的啊 ？Nice。完了，更难了，更难了。这是干嘛的、啊？拉一下。哦，这是拿来转这个的。这什么意思啊？灯泡不能射，这边也有一个拉杆。哇，这个是水管哦，一个方向这样子射进去，呜呜呜，然后这边就停住了。嗯哼，往这里射呢？其实往哪射都蛮没差，我可以射这里啊。哦，什么东西开了？那我还不如这样射算了。啊，我懂了，它这个是有时效性的，是不是？哦，还有钥匙、欸。然后呢？钥匙开哪？我是不知道啊。哦，是小米王哥，这么的惊悚啊！那个洞应该是传球用的，这样子啊。哎，这边可以染色哎、欸，这什么颜色？我反而看不出来。染白色，这紫色吧，是不是？我染个紫色好了。哎，丢下去，应该是这样操作吧。哇，我突然觉得自己好聪明啊！什么东西开的？哦，好爽。第二颗香蕉，第二只香蕉出现了。好了，过了，应该是没有什么那个的吧？看我这个是卡超久的、欸。有一个未发动的弹跳器，对啊，这个是没有发动的弹跳器啊。哦，我懂了，他需要用这个来触发，可这才会有弹跳作用吗？但是这个前提之下，要先让它反弹两次，让它产生暂时性的作用，这样才行得通吧？好，我先试一下，比如说我站这里。对啊，那这样子这个板子可能要再写一个，这样子呢，我看一下有没有反应哦。原来是这个鸟样子啊！我的天哪、啊，
可是他们前面不是都告诉我们说要对对出对的颜色吗？你懂我意思吗？我一直认为我这颗黄球对不上他，你知道吗？我的思考是卡在说我的颜色对不上他，他应该是不会产生任何反应，你知道吗？原来是这个样子啊，靠杯啊！都说好久了，不是啊，讲的跟做的其实还是有差别吧？啊，然后呢？我现在已经上来了。啊！你老实不要是掉啊！我揍人了，板子反将。反将没用啊！再一次，我只能两次啊！反将，不对啊！我是不是有一些相关道具没拿到啊？我觉得他这个跳一定是要站在这个浮板上面，然后再跳一次过去，这样才对啊，并不是并不是一个大90度转弯呢。因为我发觉我这样跳的时候，这样跳的时候根本就没有办法到达那个地方啊。放下方块。方块没有用啊！觉得跟方块没关系，不行，太远了。你方块放这里的话，它可是会直接吃进去呢。哎，啊，为什么这次就没有吃？我操，这不对吧？啊，我刚刚第一次试的时候，他就吃得很死，直接压扁。我是不是有点被糊弄的感觉啊？随便啦、啊。我一直以为他会吃进去呢，难道第一次是 bug 吗？好吧，那如果是这样子，那就再试一次。太诡异了。哎，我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你看，这样就不会吃什么鬼？还是因为那时候我放太中间了？我不相信，放一次。啊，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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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随便。刚刚有跟到的观众。应该能够理解我为什么会很匪夷所思吧？这个解谜方式我又不是没用过，就是因为失败了我才没去理啊！干，怎么现在就成功了？我终于可以把钥匙放上去了。我觉得这游戏的 BUG 啊，对啊，因为当我尝试过一次觉得行不通，我就不会再去用了。它直接吃进去、欸，我要死啊！算了，你要这样也是可以啦。终于开门了 ，Jesus Christ！ 好了，那这个应该是需要管子转一个圈，这个需要转吧？看一下，对，转一个弯就可以了。老头，你是放在板子下哦，所以说那时候我以为他是那个的时候，我试试看。对，这时候他是压下去嘛，对不对？然后他是不是还在里面啊？然后我在往上的时候，
他把他带上去啊，难怪。然后我误会了，我误会他会把他吃进去，所以说没有用。一切都是误会，美丽的误会，实在是太美丽了。这个误会可以搞了卡关快一个小时，水啊，实在是太棒了。好，再把我送上去，求你了。终于啊，什么？喂喂喂！终于啊，楼下有一个隐藏房间，里面有一个按钮能开这扇门。楼下有个隐藏房间，嗯，哎，这里终于可以转嘞。哎，不对啊，这个本来就可以转啊。有什么不对吗？一个按钮，哇，终于可以从那边出去了！终于啊，终于啊，嘿嘿嘿，开了，真的是太好了。好，解过一次之后就会解了。这里没有放宝箱，差评。应该是往这里走吧，我觉得。上面好像貌似有路可以走的样子。干，老是掉下来了。不是，看来我要重走了。前面有洞，我再回去走一次，比宝洁还神。哎呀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是不是卡住了？我没有球可以回去了，各位，怎么办？哦，这里可以走，原来这里可以走进去啊！我的天哪、啊！好了，这边都 OK 了。然后我还真不知道这里面到底是什么。哇，这边还需要重来啊！那等一下的话，可能要从这边射，然后往这边打。哎、欸，也不对啊！等一下，我想一下哦。它上面可以转，那这边射下来，这个从这边射过来，没关系，等一下试试看好了。老头真的累了，对，我累了。真滴泪！这个是不是？死给！哎呦，小自冒！什么啊？这个小只猫，好哦，很棒。你以为你是神奇宝贝是不是 ？Pokemon Go 啊！
你直接 Pokemon Go 你。好，这个可以放旁边。下来吧。被皮卡丘电死了。那房间是染技房，换 skin 是不是？所以说我现在是戴小智的帽子，这意思。就是这扇门开的吧？哦，这么大一个空间，什么鬼啊？攻击速度加3.33，我变好快啊！我不懂哎、欸，这干嘛？可是这扇门没有开啊，这干嘛？看不懂。然后这个地方我也没进去过。啊，原来是开这扇门。给我看周遭好像也没有相关可以开的隐藏门之类的。我在设这里，然后就打开了嘛。不不不，也就这么一下子。哎呦，来嘞，需要。成功，水。又上来了，多么的千辛万苦，百般的难耐，令杯终于到这边来了。干，枪要回去升级龙吊铁，我要去哪里升级我都不知道了。先来这里看一下再说好了。哎、欸，颜色。哎、欸，我身体变白色了、欸，酷哎、欸！我可以把我的木剑染成白色吗？好像来不及，不行。但是我的枪可以染成白色，酷！哦，看到人了。解谜这需要的东西你都有了 ，so ga。开枪，不是这样子。他说都有是什么意思？哇，蓝色水晶在这里啊！欸，我看到瓷片了。我刚刚从这边下来的嘛，对，没有错。然后他要红色。红色用谁染啊？随手拿一个，刷，想太多了，把你抓进去染，应该是用我的枪吧，我猜啦。除了我的枪是红色之外。哦，我终于知道为什么了。可是我回不去啊。哦，在这里啦。果然如此。这证明了我还没有爬带。哦，林北还没爬带。说一下。他哪一年凶。为了宝箱，哦，这什么好酷啊！哇，可以吸轻金属的物件，为什么我的剑那么帅啊？
上浮，下漂。哦，这是吸金属。想说我的剑怎么变蓝色的？水晶剑。哦。看，解谜成分越来越多了呢。隐藏区域，伤害加五，看一下能不能吸出个什么来。吸金大法。他说空白键是上浮。好啊，那我这样怎么办？飘下。我不会操作这个板子欸，没有地方可以走了。空白键是上浮，奇怪了。还在玩，以为休息了。我刚卡关卡超久了、啊，然后我现在也卡了，我不知道怎么上去。重点，哥哥，怎么让我上去啊？教我怎么飞啊？在金属物件附近漂浮。啊，都他就说上浮是空白键啊，我已经按了。还是说是另外的？对啊。好哦，哥哥，教我一下，我怎么飞起来了？还说这个金属？哦，好，我会了。干，还有这回事？谢大哥，你教会了我如何运用磁铁，运用铁，谢谢，我走了。我会的东西真的他妈越来越多了，神一般的存在。哎呀，我现在开始会翻山越岭了，我他妈超强。刚玩游戏吓到网友，花莲那边大地震，真假的？我是没感觉啊。我是无尴尬啦。哇，我难得可以在这么高的地方，那边有东西可以捡。我先来这边观望一下，看一下这里有什么。没反应。等一下，这个如果是接这里的话，啊，完蛋了，是不是上不去了？哇！好，可以。还有哪边可以用利用这个铁？我怎么看到人叫我老婆？老公，你怎么了？老公，老公，你怎么了？这丛林有宝箱，我看见了，我看见了宝箱。哎呦，差点掉下去，妈吓死人！
哇，下不去。我以为可以下去说。只要是水管我都可以这样撸哦，这么的酷啊。接下来就二选一。我先开这个老箱说。践踏范围加50。这里咧。这边有金币耶。哎，这边有木板，可以打掉。这边我就没过去了，我不知道这里怎么过。直接飞起来。好，这里。践踏范围增加。哦，有这个好方便哦，可以去的地方更多哎。可是还可以，没有说很可怕。老头每走一步，树林就地震。是嘞，啊，浮夸，你在浮夸哦。你是不是很浮夸？哇，这是纯木头的，没有反应。那这样我可以直接就这样飞起来啊。它这个铁柱的用意就是这样子啊。你看我直接升天了，好爽哦！想升就升。哇，这个栓柱吸不过了，吸不过去。啊，这个的话就是要那个了啦。运用我的枪支要做升级，我才有办法解啊。哈哈，有金币藏在这里，干有趣，也太好笑了吧！哈哈，我还想说什么嘞？是不是？所以这边全部都是吃钱啊，应该上面有东西吧？上面，哎，这个可以上去。打不掉。跳这里。这样就绝对不会掉下去了。哇，万磁王啊！有没有看见万磁王？大显神威！
谁敢胆这样子弄我，我就弄他。看这也太好笑了吧。老头的身体挡住了金币的前束，没关系啊，现在201块。等一下，这个，干，这太邪恶了吧！我又没有球，好可恶哦，怎么办？我觉得我先去那里好了，先开一下这个，这到底是干嘛的？什么东西打开了、啊？按了之后就没这样，没办法再按了、欸。这个打开了，哦。哦，死给！好隐藏哦！靠，弄不到！啊，我懂了。我想要先弄这个。这个球我想要先去吸那个，哎呀，这边吃钱。好的，我去那边放一下那个球，我们都已经准备好球。哇，要重来了吗？嗯，哎耶，有有有有有有有，哈哈哈哈，看这好狗哦。只要有铁，我都能吸。从今而后，畅行无阻。谢谢。这去哪里？哇哦！哦，原来是这里啊、哦！耶哦！原来如此。啊，各位知道这里是哪里的吧？新一代万磁王真的超屌的。好了，我们可以继续走这里了。这边的话其实就很简单啦、啊。把黄球射进去。嘿，然后它就会滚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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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刚好玩哦，骨牌效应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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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知好，那我们就开了，那我们就可以下来了。哎，然后这个上面是什么东西？宝箱来着！哇，枪刺射击伤害乘二，好像很强。伤害加倍，哇，那这个蛮猛的，比如说打一次30滴，射下去60滴，有那么强？哇，我好像捡到宝一样。这里空的。好了，实在是太棒了。试一下水温，这个伤害，嫩，超级隐藏。那这边的区域我应该解完了，我是不是可以回，可以离开了？四刀的说来就来，可以的。